Hello， 大家好，我是铁白，好久不见啊，各位。来，我们昨天隔了一天啊，那我们今天来干什么呢？没错，又是咱们的追光者，然后呢，配上咱们的金属，再配上咱们的军用。其实我觉得金属长靴、金属项链啊，就可以完完全全取代掉咱们的潮流挂件了，因为减30%嘛，对不对？那我这个30%，我一开始拿能量块就30%啦。那我一开始拿能量块30%，那我是不是又还有一个30%可以拿去用？对，那金属护腕是不是比较香？好啦，那我们现在做什么呢？无限见证。哎，没错，那很简单啊。我第一个要拿的呢，就是咱们的那个能量块嘛，对不对？然后再来呢，要拿的就是咱们的持续时间。听说这是有办法让见证可以无限的持续下去，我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啊，但是我们就来给他感受一下吧。然后这边配一个军用长靴啊，就是应该要三件套嘛，才可以把 CD 给他拉到接近顶。因为真的顶的话呢，就还要再配上咱们的军用腰带。可是这个顶，我觉得已经差不了多少了，就没有感受的方式啊。啊，不然配一下好了，对吧？不然配一下，不然配一下，不然的话，反正我也打前面的关卡而已嘛，对不对 ？OK 的 ，OK 的。好，给他上去，那我们就来吧。22,224加上61,834 D， 那我们就走呗，一样啊，打挑战的关卡。那我前面的关卡，我也打着打着也都快打完了，你知道吗？也剩下没几关了。我现在的基因总共还有8个，可是距离升级上去还很久哦。要85等到底要多久？我已经看到有人已经通关了，你知道吗？就是完完全全85等，然后弄满级，然后全部呢挑战也都打完了。哇，要求到那个时候到底还要干嘛？真的什么都没了吧？什么事情都没了吧？好，泥人，然后我们这边要选什么呢？竟然要选那个嘛，无限见证。我不想要选守卫者，不然要拍片都变得很难拍，截图会变得很难截啦。而且我要选持续时间会变得更不好截一点点。所以呢，守卫者这一次我们就不选了，不选了，不选了。突然觉得一天没有玩，突然觉得很像有一点陌生这个游戏。然后要选范围吗？我觉得还是其实可以选，在这个地方就可以选范围了。然后经验值增加，榴莲，好啦，选榴莲。经验值还不能选，毕竟我们选的是金属项链，选东西的时候要稍微注意一下。所以我等一下如果有 CD 的话，我就会先选。有 CD 跟那个持续时间，我都会先选，我都会先选。无范围就先不要选了。哇，有范围结果不能选，那就无人机吧。无人机，无人机。我刚才讲话好像怪怪的，没关系。来，15分钟，又是一个漫长的等待。B 型无人机，好啦 ，B 型无人机至少很难得让 A 跟 B 上去。我刚刚说我的画面不要太乱，结果我选了一个画面超乱的东西，对吧？我选了一个画面永远会出现的东西啊，算了算了，反正都选 A 都选 B 了，那就来吧。然后是，没有都还没有激光哦，激光更乱，那就回旋镖吧。33关挑战，而且我最近看到官方很像又要更新后面的5关了，我不知道这个游戏还有没有办法盯得住老实说，有一点点的小危险，有一点点的小危险，但是至少还陪伴了我，度过了非常传奇的一个时光，至少让我的频道呈现了有史以来最大幅度的成长，对，从 RD 吞食 RD 之后的一个大幅度的成长。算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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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那个7万到8万那个数字就知道，真的有点快，真的有快到，真的有快到。九神话，哇操，都不给耶！范围，再来一点吧。我们现在都在玩金属项链，你知道吗？金属项，有点怕。等我金属项链都玩完了，他还没有东西的话，我要怎么办？我还要继续坚持下去吗？不过没关系啊，就看观看了，一样。我们现在就是观看术的奴隶。然后现在是第9回合，没有任何的问题，防御先不要选，来吧，继续。有没有玩极限防御啊？那这个游戏好像没有这种东西，对不对？它没有碰撞伤害。我现在都想的是隔壁 Potato 的那个公牛，如果有的话，那又是另外一种玩法。对啊，我觉得它的玩法比较局限，相较于隔壁，最近真的是被隔壁给烧到，你知道吗？我这样算打广告吗？应该不算，应该不算。我是在讲讲我自己的心得。有啊，能量块出来了，终于啊，我的天！终于，终于，终于，然后这只网妖出现了。来，我们的 CD 这个时候基本上已经拉到很高很高了。那这个有毒毒踩到的话还是会受伤。不要，不要，不要，不要。虽然我有火焰可以克毒，但是还是不行。然后给我3个都是垃圾，没有用的东西。好啦，我们接下来可以选副武器了。副武器的话就是延迟器，先不要选就好了。对对对，延迟器不要选，剩下的都可以。不然就选个范围之类的也 OK。11、12，先选浪人铠甲，让我的伤害，让我可以变成超5。
应该是算好选的、啊，应该是好选。然后我们刷新就留着，不到最后不要用，不然的话太浪费了，真的太奢侈了。这个游戏玩到极限的刷新还是只有给一次而已，有这么残忍吗？给个两次嘛，对不对？十三等延迟，最后再选，那我们就选力量，哎，多多少少加一点，只是这样网会死得更快。然后磁铁，吸，十四，延迟器没有。而且我最近在社群有看到，有人无氪已经打到，哎，等一下，等血量金币不用，无氪已经来到46回合嘞，那就代表说无氪也已经快要通嘞。对吧？快要通欸，我们现在55嘛，对不对？五氪46也都通得了的话，应该就代表说有人可能已经50甚至55全通了，只是没有讲而已。对，只是没有讲，就代表说其实还是有很多甘地在的嘛，对不对？我如果这个游戏无氪要玩上来，真的是很猛，真的有一点硬欸，我觉得这游戏的成长幅度太可怕了，应该是每一局都要玩，然后抽也要抽得很欧，对吧？不过我听到的是拿 S 级光刀，我还是觉得光剑比较强，真的追光者真的强。追光者真的香，看到我玩到后面，除了黑洞一开始好玩以外，然后是伤害体积变大，来再来，我还有两个要选，我要选什么？其实我已经不知道了。啊，选范围啦，有人说范围会让我的那个剑气变远，真的假的？就等于是它也是一个光嘛，一个圈嘛，对不对？然后剑气只是假的，它的假的形的呈现方式，哎、欸、啊爆掉了啊 ，CD 最大的样子。现在我觉得距离那个无限剑阵好远哦。根本就没有任何的可能性的感觉，这真的有办法吗？无限见证欸，持续时间可以让见证持续的更久吗？然后是伤害变大，对，我都差点忘记我今天的目的了。好吧，我们还有多少？我们还在吃两个东西，等级有点慢啊，等级有点小慢，等级有点小慢，等等也是前面了、啊，我通常要到最后12分钟吧，才会把东西全部拉出来，至少。其实这边我是不是其实可以挂机？我们根本就是等嘛，对不对？反正我也不需要打怪，不是，反正怪物来就会死，这个伤害已经够了。虽然说我的剑阵还没有出来，但是应该已经够恶心了，对吧？好啦，算了算了，久久来一次。如果这个时候还加速，有点太残忍。而且我现在的那个军用长靴的东西也没了，有一点点浪费，有一点点亏啊，打起来很慢。然后是有个范围选一下，然后是攻击力啊，经验值，这个。好，那我们就选经验值吧，让我们经验值高一点点，然后最后选一个延迟器，这样就好，这样就好了。对对对对对对对，我要的是无限见证嘛，其他东西我都不要，对，其他东西不要，而且无限见证的见证跟技能也没有差，我就算变超有超五没超五都长得是一样的，所以我觉得见证是不是也应该要红五才会出现，红五才会，哎，对啊，他的啊，对他红五才会有啊，对他红五才会有，对，没有红五的话是没有这个能力。好，吃一下。五个啊，没有，才一个，还是榴莲，我都忘记我要选榴莲了。二十等，我的见证也还没出现。不过我们的技能现在是拉满的，移动速度要选吗？不要，移动速度啊，算了，没必要，没必要，没必要。好吧，吃惊，吃惊。二一 ，CD 再高一点，我们等于是加65%的 CD 嘛，对不对？然后再加上武器的15% CD， 再加上军用长靴的30% CD。好啦，大家可以自己算了，1.5乘以不，哦，算了，好累哦。剑气1.5，0.5乘以1.5，然后乘以1.15，再乘以1.3，就会是我们现在 CD 的状况，哎，就会是这样，就会是这样。啊，还是说我要选的是子弹飞行速度，会吗？感觉他们有差，对不对？子弹飞行速度好像不影响我的。不影响这个，可是那个武士刀的话，很像就有稍微影响一点，然后我又拉到了 ，sorry， 我有稍微影响，这个就没有，这个就没有，因为看他就一直砍嘛，对不对？一直砍，那时间到就出去，时间到就出去，完全没有间隔。我说的是黄色的这个棍，你看他到底，然后就结束，到底，然后就结束，而不像武士刀，他到底之后会有一个停顿，会有一个动作，对，会有动作之后呢，感觉这个时候就要用武器速度来把这个速度给他消掉，很像是这样子，没有错啊，对，应该也差不多了吧，应该也差不多了。25 26子弹飞行速度不要，火箭飞，火箭再大一点点。对，其实子弹飞行速度我们还可以再玩，对不对？我们可以再玩一次那个砖头，对不对？让砖头再快一点点，让快还要更快。我们玩过剑的快还要更快了，接下来就可以玩砖头的快还要更快，是突破天际的砖头。天没有，
天元突破是隔壁的，没事没事。二十八范围再大一点，现在这个范围有变大吗？对嘛？你看这种关卡就看不出来了，对吧？所以我才会很多有些观众会问我，为什么你都在长型关卡测？因为你不在长型关卡测不出来，它的镜头会移动啊。然后都没有哎、欸、哎、欸，我的外骨骼嘞，我的沙德威斯坦嘞，沙德威斯坦应该加速了，对吧？为什么会加持续时间？对吧？都叫外骨骼了，对不对？应该让我速度更快才对啊。二十九、三十范围再大一点点，沙德威斯坦打死不出现，没关系，你不出现，我就先练功，我就把等级逼到你出现为止。每一次升级都是一个机会，爆炸。对，如果可以的话，我优先把一个东西升满，会不会比较香？其实我们现在可以看它见证啊，已经有一点点夸张了。它见证的时间好像比没有见证的时间还要来得长了，所以是不是就代表着，其实等一下有机会，我的见证时间还会再长 65%， 对，还会再长 65%， 所以我的见证就可以一直出现了，对不对？我们的无限见证就要这么简单的出现了吗？这么轻易吗？来哦。不过见证它的特效有点可怜啊，但它不像黑洞那么好拍，但它见证实在是太见证了，对，太见证了，还好。31、32体积，好啦，攻击间隔再快一点。我们现在 CD 还没到最快嘛，对不对？所以代表说我们的见证还可以再缩短，缩得越短，我们的持续时间就会越香。你看我们的地图已经小到我见证明明超大，但是看起来很像没有很大，对，跟那个在长型关卡比起来差好多好多、哦，对吧？为什么镜头要位移呢？你不位移这样不是很舒服吗？好，我们已经快要接近满速了，接近满 CD 了，满 CD 了。8分19，现在是尸潮，这个尸潮来的是蛇跟机器人，我也不想吐槽了。拜托，外骨骼，天降正义，算了，先给我经验值好了，等一下再选你，等一下要宝箱再跳你，这样可以少升一个等级。如果有多两三个，哎、欸，没有，也没有少升一个等级啊，就是如果宝箱多一点的话。就对啊，其实还好，但不用到少升。之前有人说嘛，你可以说多选一个宝箱，可是我觉得这应该是谬论，对啊，因为你宝箱有就是多赚一个等级啊，不管你今天是怎么样选，对啊，宝箱就是帮你免费升一等，免费拿一个东西，因为这游戏升级好像也不会给你增加能力嘛，对不对？这个游戏也没有这种东西的，对耶，这个游戏的升级是完全没有那个东西的，其他游戏都有嘛，对不对？多多少少有一点嘛，增加一些基础能力，这个游戏是没有的，游戏内啊，游戏外有啦。对啊，但是游戏内完全没有哎、欸，哎、欸、对哎，他少了这个东西哎，奇怪。然后我的地雷，欸、不是，我的那个好了，那就砖头吧，再拖一点时间。哎、欸，劲哦，快点哦，9分钟哎，我的外骨骼都还没出来，我的无限见证都还没有好，太久了，修固啊修固啊，都拖到这个时间了，该出了吧。我们等一下打完，然后吸一个经验值，应该就很香很香了。吸，好啦，飞弹先上，我的飞弹也要超五了。见证有这么难看吗？哇，我们顺便看一下我们现在的 CD 还没到满呢、欸，还没到满，但是那个见证消失一下又出现，好啦，绝对可以啦，无限见证，9分55，王来了。虽然说可以，但是还是要花点时间。好吧，再来一个经验值，水谷拉球，等一下再选你。我们先把这只王处理掉。哦、这只王其实也蛮难打的，如果伤害不够的话，打起来很麻烦。好，吸吃又是只有一等，我们剩最后10分钟了。拜托外骨骼，我不想要重拍。有了，终于出来了。来吧，我们来看一下到底多恶心吧。那我们就可以随便乱选了。见证一个下去，再出来，还没到，准备了，各位，我们要见证奇迹的时刻了。现在见证也才只有，不是现在的持续时间才2星而已，再高一点，应该是有影响的吧。升级哦，不要这些东西啊，我不要这些，快点 ，Gingo， 我这时候是不应该玩无人机的，导致我需要再多升一个东西。多练六个等级，真的有一点危险，真心有点危险。快，行不行？啊，等一下还有宝箱嘛，对不对？
我只要能够看到无限见证的瞬间就好了。对，我不希望它持续多久，有那么一瞬间我也开心。见证第三阶，见证第一个出现，消失，又出现，再消失，再出现，还没，还没，还不够，还不够，还不够快，还不够快，我的挥刀还不够快。11分，10分55，不行不行。我想看的不是这个，这不是我想要看的画面。然后来了一只小怪，我们先把这只处理掉，拜托，宝箱好一点，宝箱好一点，求你了，求你了，求你了，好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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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知道我要什么的啊？经验值好啦，也可以啦，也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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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经验值高也不错。好，持续到40%了，有没有机会无限见证？先来见证一个，然后见证第二个。我觉得有点难呢，有点难呢，很像没有办法接近到无限呢，对吧？它中间终究是会有间隔哎。然后飞行速度翻倍，好啊，这个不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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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终究是有极限的吗？我们的修为终究是没有办法让见证无限持续的吗？我们的 CD 还没有满，经验值先拉满，经验值先拉满。再也不会出现经验值了，现在是11分钟，有没有 CD？ 有没有？有没有磁铁？有没有磁铁？有没有磁铁？然后是攻击，好了，没有用，没有用，攻击，磁铁，磁铁，磁铁，给我来一个，给我来一个，我现在怪物经验值有点多，有一点香，有一点香，12分钟，有没有磁铁？有没有磁铁？有有有，看到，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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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到，吸一个，上。50%的见证范围大一点点，我的那个是满的吗？我的攻速是满，还没我攻速还没满对吗？完了，极限了，有没有办法？还是不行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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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难道说没有用吗？可是应该，等一下，有是一直放没有错啦，但是我有点不知道这是 CD 的关系还是因为持续时间的关系，我总觉得它好像没有很长就跟刚刚是一样的啊！等一下，我总觉得它的持续时间好像不会延迟在见证上面我觉得我的标题要改一下，原本想说无限见证，无限见证有可能，这样就好了。以后看到讲说有可能这个词，就代表说这件事情是不可能。我们现在 CD 也升满了，而且还是金属项链的情况下，1跟6，有没有办法？不行，中间终究是会停下来，终究是会停下来。但是这是因为外骨骼的关系吗？对吧？这是因为外骨骼的关系吗？总觉得很像根本就吃不到我不知道我没有去测，可能要翻以前的影片才能够知道说到底有没有差。对，不过我是边开边录的啦，所以我也没有办法去翻以前的影片。但是就我目前看来，反正就没有到我要的效果啦。它的见证跟见证之间呢，终究还是会有一点点的空隙。好，我们的范围也已经到最大了，然后终究是要选到最后一个，他才给我5个。刚刚都不给我啊，现在你才给我是有屁用是不是？对啊，好啦，这个见证很大又很久，但是没有到无限，对，没有到无限，没有到无限。我还以为可以出现传说中的无限见证，就是见证之后又见证，这样子的话是不是？这样也是啦，这样的话黑洞要我干嘛要黑洞？我就无限见证就好啦，见证伤害痛成这样子，我连守卫者的立场那些都不需要了。唯一的缺陷就是见证不会动啊，不然的话守卫整个立场是会跟着动嘛，对不对？来砖头，然后我看到一个磁铁，我看到一个磁铁了，在石海中，磁铁吃，全满，防御，防御，再防御，56等，好了，满了，还是说我要吃，我要让我的这个爆掉才有机会无限见证？好了，试试看啊，看见证有没有变短，爆一下，爆炸，碰我。碰我一下，哇！有了，有了，有了！有没有见证？有没有见证？见证没有，终究没有办法，终究没有。而且我还是爆掉之后又打到网所以代表说我的伤害很可怕对吧？我的攻速应该是顶破天的顶破天不过其实是一样，对，就是满速啊。对，在满速的情况下也没有办法无限见证，好啦，证明了无限见证终究只是个幻象，但是见证确实是很常出现，没错。但是我不知道这个见证是不是根本不需要持续时间，对，很像根本就没必要，根本就是在吃攻速嘛，对不对？因为我觉得它跟我刚刚没有吃那个持续时间是一样的，如果有的话应该会有差别才对，对，应该会有差别才对。我们顺便看看这个飞弹如果持续时间都飞到那么长了，它会不会飞很久？
哎呦，很像有点久哦，这个飞弹扛有点久才爆掉哦，还在哦，还在哦，我们就保护这颗飞弹。哎、欸，爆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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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再扛一下，再保护一下。这个飞弹可以飞多久？现在这边有两颗飞弹，三颗飞弹啊，爆了，爆了，爆了，四颗飞弹，保护着飞弹。好了，结束。无限见证有办法成功吗？我个人觉得算是失败，哎、欸，算是失败，算是失败，没有办法达成，哎、欸，没有办法达成无限见证。对，反正黑洞法还有办法啊。结束，38854只，又结束了一天，我们又再给他拿到了啊，真是美好的一天了。好啦，我们的无限见证有一点小小的哀伤，没有办法那么顺利的就达成。好啦，没关系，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挑战。击退加50精英血量翻倍。好啦，这边我们就直接上吧。我们在这边跟大家说拜。好啦，如果有什么想看的话可以在下面留言一下，我有看到的话有机会我都会给他拍出来，毕竟还是有流量嘛，对不对？虽然说跟一开始比起来差了很多了啦，但是没有关系的。好不好？没有关系，虽然说不一定会日更啊，最近可能要稍微调整，又要再调整一下，但是如果有东西留言的话我还是会看一下的。 OK， 好啦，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能不能给我一个赞呢？那今天影片就给大家到这里，我是 PFY， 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了，3、2、1啊，拜拜。